爸爸妈妈，谢谢你们教会我如何去爱。为了我所爱的你们，我所承担的一切压力、一切的伤感、痛苦，都是值得的。我非常的想念我的父亲。我无论如何一定会笑着活下去，会比以前更懂得快乐的真谛。我也会照顾好我的妈妈，用更多的爱去弥补她精神上的空缺。我会让自己像一根蜡烛一样，虽然也会流泪，但是在燃烧自己的过程中，哪怕只贡献一点点亮光，就是我有价值的一生。我的初心就是像您一样保持一颗清静平和的心。谢谢你们让我勇敢坚强，谢谢了，我的家。